来继续来到云林的斗六，有2场的资源回收场，伫15点钟内前后来发生火灾。先是昨暝，位伫工处理的回收场，突然间来呛火焰，加上这个风真透，火势传真紧，消防局是出动着10台的消防车去拍火。刷落去过工的早起，云林科技工业区临时的回收场嘛来发生大火，甲电缆线、甲电话线总烧了了。这2件资源回收场的火警是毋是有关联？警方要来调查。资源回收场伊暗时发生大火，火势真严，消防人员赶到现场拍火，而且不爱互粪扫集中，就惊讲有假事。云林96的工处理回收场，昨暝发生火灾，一直到今仔透早才拍花。其实昨透早斗六的科技工业区临时回收场，嘛是同款发生火灾。火灾甲台电的电缆啊，佮电话线烧了了。15点钟以来，2个回收场拢有发生火灾。当地民众怀疑讲是毋是用放火，但是看监视器，更毋是安尼。在我们的开挖的部分，也发现了可能因为沼气造成天气的变化，那可能是锂电池造成的因素。但是里面嘛反映讲，回收场旧年才发生火灾，有浓烟啊，佮有臭味，互因无法度忍受。在每东北季风的时候，那个味道真的很难受了哈。云林大型的粪扫必须要靠外县市焚化炉来处理，但是云林县一直拢等袂到补助款来处理大型的废弃物，这边希望中央会当重视这个问题，互因会当呼吸到新鲜的空气。